大家好，我叫张小王子，不是童话故事书里的小王子，而是大我们村庄的小王子。我是终日沉浸在伟大歌唱事业的未来之星。我们唱着世界的歌，太多的相互拥抱，到底是为了什么？因为我刚好遇见你，留下足迹再美丽，风吹花落泪如雨，因为不想分离。我儿啊，你们是走了吗？是走了